今天呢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关于火系系列的哈，我纯粹的感想啊，没有商业目的啊。火系是为了本土鱼而开发的，咱们国内吧，翘嘴啊、桂鱼啊、杆鱼啊，本土鱼特别丰富啊，还需要远投，水域也大啊，接地气儿。接咱们本土的气儿的话，得咱们杆子得长，所以火系的这个系列的选项就多了，型号的。还有一个呢，我个人的感想啊，我现在练抛投，就是一说我不就是抽米诺就抛投嘛，基本功嘛，爱用这些中性的这个杆子，现出的现上市的杆子是偏中性啊。简单的说，又能玩粗活，又能玩精细一点，也可以玩啊。完了也皮实啊，感度也行。所以呢，练抛投的时候，我都会选偏中性的杆子。拿火系系列练好的话，突然换成高弹性、高感度的杆子，或者是用低弹性或者是有带韧性的杆子，都好应付啊。所以呢，对刚入手入坑的钓友哈，这种中性的鱼竿是比较舒服用起来，就跟咱们学车的时候啊，先也不开跑车，也不开货车、越野车，先开个轿车比较好上手，还泛用，就是这种感觉啊。暂时啊，将来期待啊，还会有好多变化的。咱们的火系系列是唯一的咱们国内 Daiwa 的本土系列，好吧 ？OK， 就到这里。